凭借幽默直爽的个性深受网友们的喜爱。他与女友欧拉稳交多年，不时也会在社群平台放闪。日前他发文晒出女友在机场的照片，透露女友偷偷在早上出国，还拿了他10万的私房钱跑了，甚至给他留了一张画有爱心的字条，让他感到很傻眼。接着凤梨又于隔日晒出一张坐在跑车里的照片，但副驾驶的女伴却换了一个人，并表示这几天自己身边女伴都是这个人，透露这位女伴抄完佛经后要跟他约会，还一直叫他要开心点，原来所谓的女伴就是凤梨的妈妈。只见照片中凤梨妈妈看起来很开心，凤梨还透露妈妈一直强迫自己毕业，还叫他要笑得开心点，让凤梨无奈之下毫无表情看着镜头，双手比了个耶。网友看了贴文后表示叔叔真的一脸无奈，更有人爆笑留言表示婆婆帮媳妇看紧老公，一家人感情真的好好。Bye.